现在这个社会看风水的、看相的、算命的生意都不错啊。这些人生意好，就证明啊，这个世间人对于吉凶祸福啊，疑虑重重啊，都想知道一些啊，得到一些讯息啊，怎么样能够趋吉避凶，都存一个侥幸之心呐。你有灾难，你能够逃避得了吗？逃避不了的，果报一定要自受啊！你有福，你那个福想不要想丢，丢不掉啊，福会跟着你走的。佛不许我们呢去做这些事情。你看阿难问是佛吉凶经里面，佛对于这个占卜看相算命这个风水一律不准我们去问呐。他说这是世间义。学佛弟子可得为世间事，不可得为世间义。这个话讲得这么清楚，这么明白。可是佛真是慈悲道的基础了。众生呢，有这个迷惑，有这么个根性，总是想占卜问问，所以佛也顺从众生的习气呀。说了一部《占差善恶业报经》。这是佛教给我们，佛弟子如果对于吉凶有疑惑，如何去占卜啊？所以我们看到这部经典呢，想到佛真的是慈悲到了极处了啊，为我们这些人大开方便之门啊。但是那个占卜的方法前面都教给你怎么样去修啊，你才能得到感应啊。你要没有修学的功夫，是得不到感应的啊。那么在中国，我们看到有一个小册子啊，《观世音菩萨灵库》。那也是占卜的。前面印光大师有一篇序文写得很清楚，占卜之前要恭恭敬敬、诚诚恳恳念观世音菩萨圣号108遍。这求感应呢，这个很有道理的。为什么呢？诚则灵。你这个100多遍佛号念下去了，心定了，心诚了。如果我们永断贪嗔痴，这个心是真心，直心真见，你的菩提心就现前了。所以一切吉凶祸福不用再去过问了。一切时是好时，一切日是好日，一切处是好处，
没有一样不吉祥啊。还是佛在这个经上所说的原理，境随心转，你的心纯善无，你的境缘通通都转过。